在寻找中国老师教学开始，中文问候要说你好，初次见面记得合照，大气美得有人心歌，我是臭老渣渣，请多关照，别有的答应和语法，不下我会练习的他，传送早就是常学习参加，现在既然有空话嘛，033的字句学吧，我拿出拼音标就分给他。你好，哈喽，こんにちは，早上好，微笑，smile，我拿我给个拥抱。你好，哈喽，こんにちは，早上好，微笑，smile，我拿我乐器真好。现在几点了？见面吗？当我把上词典出发，奇怪的街道，敏感的脸花，中文问候要说你好，初次见面请多关照，打个招呼要问吃没吃好。现在几点？吃饭了吗？我一定要选麻辣，桌上的长菜单，看的莲花。现在几点？要逛街吗？你看不说你介绍，你知道了吧？你全部睡着，都把手牵我的书包，我喜毛笔一叠一码色，我变胖不瘦，现假是你讲我的那句话，大声说出喜欢你呀，大声回答喜欢我吗？这是最简单的语法，让人心动的讲的话。现在几点了？空话吗？033的词句表达。现在几点了？见面吗？等我带上词典出发。现在几点了？吃饭吗？我一定要选麻辣。现在几点了？逛街吗？你看不用查你介绍，喜欢你呀，喜欢我吗？我只想要听你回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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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衣服还没链接穿好，歌词里刚好在寻找中国老师教学开始，中文问候要说你好，初次见面记得合照，大气美得有人心歌，我是臭老渣渣，请多关照，别有的答应和语法，不下我会练习的他，传送早就是常学习参加，现在既然有空话嘛，033的字句学吧，我拿出拼音标就分给他。你好，哈喽，こんにちは，早上好，微笑，smile，我拿我给个拥抱。你好，哈喽，こんにちは，早上好，微笑，smile，我拿我乐器真好。
放我们